一尘不染是清，水一点脏点都没有，一念不生是静，静是你心里静到极点不动了，一点念头都没有了。静则常而不变，清净心就是我们本来的自性。小孩刚出生的时候，那自性一点脏都没有，现在我们不清净了。有了物欲杂念，我们受名师一指点，知道我们本来真面目是清净的。我们要修道，就要返回那个清净。二目所玄就是禅定，禅者静也，定则不动，就是定向。我们静到极点，有一定的方向，知止而后有定。定而后能静，你心不散乱，就不会向外跑了。